大家好，我是菊玛丽，是一名女优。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有新作品我再告诉各位。大家好，我是庞德。一分钟教你用 MuseTalk 制作自己数字人，感谢万能君大大分享。一开始用三秒音频、三秒视频测试，先测试嘴部大小的参数。求赞分享，谢谢。点 AI 数字人启动，选择 Webbing Down。选择视频，我用的视频是菊玛丽，无声视频，准备对嘴音档。大家好，我是菊玛丽，是一名女优。检查帧率非常重要。右键内容，60帧，填上视频帧率60，填错帧率会对嘴失败。Box Shift 可以调整嘴说话大小参数，点生成就那么简单。生成完会出现适合参数嘴型的数字，到26到25参数可以做调整。打开输出目录。大家好，我是菊玛丽，是一名女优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有新作品我再告诉各位。根据嘴部模糊，我们来进行调整。打开换脸 Face 附赠，开启 Gilda， Face Swapper 先取消，开启 Face 安汉色脸部增强，移到下面选 Region， 把 Mouse 取消，可以保留原视频嘴部，也可以留着看个人使用，看最后效果。大家好，我是菊玛丽，是一名女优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有新作品我再告诉各位。感谢各位，我们下次见。